现在来介绍这一台华丽的对拉冰箱，来看这边，它有冷冻跟冷藏的功能。再来这边有2个螺丝，你可以跟这间公司买灯架，它可以架上去探照里面的灯。再来很特别，它这边有做一个锁，这钥匙打开放下去，就可以锁起来了。再来它的保护书跟说明书，但是没有用，因为它没有保护然后还有附一个铲子，那这看起来是不是跟全线没两样呢？就这样子，谢谢。